哎呀，你这个臭东西啊，真的是的，啊！我把你养了，去你的！谁呀？谁呀？谁乱养东西？有人啊？那你不知道闪开吗？闪什么闪啊？我到底有没有长眼睛？那就是你的事啦，关我什么事？哼！我说你这个女人怎么一点道理都不讲啊？乱养东西真的是……哎呀，我老公都不敢说我，你凭什么敢说我啊？问题是你乱养东西，溅得我一身湿了，难道道歉都不会吗？道歉？在家里都是我老公给我道歉的啊！要我给你道歉，你算老几啊？我呸！哎呀，你什么人啊？啊，懒得理你，真的是的！我的菜。怎么有个鸭子在这里？喂，美女！哎呦，难道还想叫我不成？哼！还是挺新鲜的啊！哎，既然你不要，那我就拿回家了啊！跑这么快呀？算了。鸭子清洗干净，鸭子改刀。鸭子冷水下锅，加入姜、葱、广西公丸包，盖上锅盖，把它焯水。时间到，起锅，撇去浮沫，把鸭子捞出备用。起锅烧窑，鸭肉下锅，加入姜、葱、蒜、八角、香叶、酱油、蚝油、胡椒粉、鸡精，加入1勺盐，加入1瓶82年的啤酒，快速翻炒，加入1勺山泉水，盖上锅盖，把它焖30分钟。时间到，开锅，加入蒜，翻炒均匀，可以了。撒上葱花。小燕子，开饭啦！哎呀，睡醒没有啊？整天就知道睡，赶紧坐下来吃饭啦！现在几点了？你看看，都12点啦。这么快就吃饭了？哎，赶紧尝尝我做的啤酒鸭吧。闻到啊，好香啊！在这里，你闻天上干啥？啤酒鸭啊？对呀。啤酒呢？哎呀，啤酒在上面呢，在上面呢。哎呀，别问那么多，拿杯来呀？碗啊，用碗来吃啊！啤酒鸭什么啤酒鸭呢？这哎那什么？昨天晚上去酒吧喝酒喝疯了，我还以为啤酒鸭就是有啤酒喝2杯了。太好吃了，圈圈啊！平时你都舍不得买鸭肉、鸡肉的，今天去哪里弄来这么好吃的鸭肉啊？哦，这个鸭子啊，不是我买的，是我捡来的。捡来的？哪有这么好的事？是不是你去偷人家的？哎呀，废话那么多，好吃你就多吃一点就行了。真的是问东问西的，你不吃，等一下我就吃玩具了。我误会你了。哎呀，想有的吃就不错了，真的是。你辛苦了，你多吃一点。你也多吃一点，你看你天天晚上追剧还出去玩，都瘦了，大家都找不到男朋友了。那我要把它吃完，多吃2碗饭。